太好看了，是吧？好，其实这张画可能对于一部分就是刚开始了解的小伙伴来讲呢，会觉得啊，这个画好复杂，这么多线条，对吧？其实啊，一会儿跟着我画的时候，我们会带大家来概括这个画面的哈。好，就是点亮黄色的这个头像旁边的这个小黄心啊。好嘞，现在咱们可以听会儿音乐，等等我们的小伙伴，一会儿我们就要开始直播了，就要开始画画了。大家早上好，欢迎各位，欢迎各位。如果没有吃早餐的，如果还没有吃早餐，可以来点小的零食，我们可以边吃边画，对吧？你可以让我们这个绘画的时候呢，不要那么手忙脚乱，让我们自己安顿下来。可以找一个比较安静、网络环境呢也比较通畅的地方啊，避免一会儿自己在跟直播的时候嘛，是吧？被其他的事物打扰。好，转身是天涯，宁静致远新月，含笑小甜甜。大家早上好，加油点赞。是的，今天好像是周五了，对不对？今天是对周五，明天又是美好的周末了。每一个周五都是让大家值得期待的时候，尤其是周四的晚上，应该大家都很期待了吧？如果你在家里边如果工具、材料等等各方面呢都比较方便，那你就可以跟着我一起来尝试着画画今天我们所要表现的这个案例，好不好？芳草紫艳兰心，人间惊鸿客。欢迎各位小伙伴。代代子民，硕果累累，无为玉花簪，安之如莲。今天我们用的这个纸张是一个正方形的大小，有的小伙伴肯定用的纸跟我们的那个比例不一样，对吧？有长方形的，是吧？也有圆形的，是不是也有啊？而且纸张的尺寸肯定也有很多不一样的小伙伴。那我说了啊，尽量使用同比例，至少同比例嘛，1:1大小和一个正方形的一个尺寸来表现我们的这个案例。如果你一直用的那个纸张的尺寸跟我们画的这个呢，它不太一样的话呢，它会这个构图上面呢，你可能自己不太容易把握。能看到小黄车吧？在屏幕下方应该就有小黄车。准备好热水哦，已经准备好了。各位小伙伴也是一样，准备点小零食，也可以准备点咱们的开心果或者大白兔。如果你正在上班没有吃早餐的话可以来点大白兔奶糖，在我们的直播间呢应该都有。好，欢迎各位小伙伴，我们呢再等到2分钟咯，就要开始咯。
去表现漓江这个地方的景致，他数十次呢到这个地方去写生，去表现这种山川的地貌，还有呢这种风土的一种一种视觉的景观。很多的画家他在他的笔下呀都会有比较代表性的一些景象，比如说这个他比较擅长，比如说这个白雪石比较擅长画咱们的漓江，对吧？比如说像这个古代的，比如说这个叫金浩啊、关同啊，对不对？还有咱们的范宽，包括这个李成等等，他们喜欢表现北方，比如说这个太行山一带呀，他们相关的一些景象，是不是？好，太行山、黄山。对不对？像是这个石涛也好，还是我们的红人也好，是吧？他们主要以黄山这种面貌呢，作为突出的一种景象。那像陆延绍先生呢，经常以雁荡山，对不对？好，来表现一种比较具有代表个人的一种形象的一种山川的面貌。那么各位小伙伴呢，以后自己也可以表现一下自己家乡的一种景象啊，好不好？好，那么这是他表现的这种漓江的景致，是吧？水波粼粼，还有这种山岩峭拔的一种景象。好嘞，欢迎各位小伙伴呢加入到一朵云的直播间，我是博云。没有点关注的可以点一下左上角头像点关注啊，点关注不迷路。以后我们每天直播呢会给大家进行相关的提醒，同时呢也会给大家预告一些相关的直播的案例、高清的案例和工具清单啊，好不好？好嘞，那么右侧就是咱们需要的工具材料了啊，大家可以这个根据我们屏幕上方的提示做好相应的准备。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听或者刚开始接触我们的中国画，你还没有材料的话，以后可以在我们的小黄车里边进行选购，无非也就是笔墨纸砚嘛，对不对？好，一会儿用到哪些材料，我给你细讲，好吧？那现在我要调转镜头，带大家一起来画一画了啊。好了，各位小伙伴，能看到我的双手吗？能看到的话，来敲2个数字5啊，也让我看到你们左手的5个手指头，右手的5个手指头，好不好？大家早上好，欢迎大家加入到我们直播间啊，也欢迎大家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成为咱们粉丝团的成员，成为我们的团宠，每天给大家提前更新我们这个所需要的工具清单，提前1天，跟直播的时候呢会更加的便捷哈。好，大家的墨汁等等都准备好了吗？好，我们需要用的墨汁，先在这儿呢给大家简单说一说哈。我们最近的直播很多都是小白学员，对不对？新加入的学员，我们用到的墨汁呢，就是这个普通的红心的墨叶，直接倒出来就可以用啊，倒出来就可以用，也在我们的小黄车里面的啊。来，我们拿出我们需要用到的这个毛笔，比如说我平常用到的这是小号的狼毫，因为它比较硬，是吧？它也比较，就是说比较韧性比较强嘛，而且笔呢相对细一点，用来勾勒这种精细的或者说比较细致的线条，相对来说它会比较方便啊，它会比较方便。离莫克的庆老师是吧？啊，好嘞，看来又来了一个老面孔啊，我们熟悉的老朋友。用这个韧性比较足，然后笔锋又不算特别长，是吧？2.5左右这个笔锋，是不是？我们呢开始来带大家皴擦塑造。我们画山水5大步骤，无非就是勾皴擦点染，对不对？不管是多么繁复，你熟悉还是不熟悉的画面，我们都可以用这些相似的这种步骤去拆分，去逐一的去表现它。理解了啊？好嘞，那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带大家一起来画画了啊，画一画了。拿出我们的狼毫笔，拿出我们的狼毫笔。你如果用的这个蓝竹的，对不对？用的我们这个蓝竹的，你就用小号的这个蓝竹啊，因为蓝竹呢，它相对这个笔锋长一点点啊，长一点点，画这种大的墨块呢是很方便的，很方便的。好，录着屏的啊，其他我录，大家不用录了啊，大家不用录了。咱们的这个回放呢，已经放到了咱们的小黄车里边，放到了小黄车里边哈，可以具有永久的观看权限。
好，来，接下来我们来加一点浓墨，微微的去调和一下哈，加点浓墨，微微的调和啊。在碟子里边，我们呢一个碟子是盛的这个是浓重的墨汁，是吧？我们称之为焦墨，就是没有调和的墨色。然后拿另外一个碟子，小碟子是吧，来调和，我们调和出不同的浓淡的层次，对不对？好，我们需要用什么样的层次呢？我们就要浓，我们就多加点墨；要淡，那多加点水来调一调，好不好？好嘞，禁止录屏哈，禁止录屏。好，用浓重的墨色，我们开始大家一起来画一画啊。工具材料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来敲个一啊。好，我把这个图也拿出来喽，看大家一起来画一画。好嘞，咱们这张画很明显，最突出的一个景象就是一个大的一个高的山峦，是吧？一层层的叠加，由近及远，对不对？右下角还有一些小的点点的房屋，我们呢会带大家一会儿画到。我们最先开始画呢，画竖着的中心线这一处底部的岩石。我们先确定整个画面横竖的这个十字交叉的这个中心的点。来，我们来找到这个中心的点啊。好，我们找到这个点，大致以这个点为参考，来布置画面的一些岩石的位置和大小。这是白雪石先生的这个漓江的系列作品之一。好，大概确定了，对吧？我们第一块岩石，也就是在竖着的中心线上方啊，大约画到哪儿？整个纸张底部，也就是中心线到纸张底部一半稍微再偏下一点点，一直左右嘛，偏下一点点左右。好，这是最高的点啊，最高的点它在竖着中心线，其实靠右一直，大概啊，我们有这么心里边有这么一个线就可以了哈。这个需要大家通过观察和比较，慢慢的去把握这种布置和观察的能力。纸张一般我们使用光滑的那一面用生宣用生宣。好了，各位小伙伴，我们要开始动手了啊！动手了，抬头啊，先抬头看一看啊，我会留足时间让大家自己来画的啊。在这是最高的点，在它下方是不是？在它下方，我们先把这个岩石的第一层给它勾勒出来。好，第一层。好，勾勒岩石的这个轮廓的时候，线条并不需要特别的浓重啊。好，它稍微有一些方折的转折啊，方折的转折，就是多一些这种层次前后交叠的关系啊，其实就这样子。好，是吧？它大概这个石头造型像一个什么？它的岩石造型都有点像梯形，就是上边呢要窄一点点，下边宽一些。然后在这个岩石的，就是前后多一些这种交叠的这种结构和遮挡关系啊，一层一层的嘛，一层一层的。然后再从它的后方，我们呢再来加一点点，是不是？好，是吧？长短线都有。我们在画的时候呢，来画了一点点了，对不对？然后再来给大家说它到底怎么就画的。我们一般来讲用中锋的形式去勾线，执笔的时候就是拿毛笔笔肚的，不是笔根的地方啊，这不是一个笔杆吗？是吧？它的底部、中间和它的顶部，我们一般拿底部，尤其初学或者我们画这种比较清晰的线条、沉稳的线条的时候，拿底部，对不对？好，用你的拍照的剪刀手，拿出我们的大拇指，是不是把这个笔夹住，稍微立起来一点点，无名指顶住它就可以了，对不对？这是从拿笔的角度来讲，用笔呢，往往用中锋。什么叫中锋？就是笔尖位于整个笔触或线条中心线上行笔，去勾勒它。转折的地方呢，顿一顿笔，把笔锋调一调，让它依然保持中锋啊，这就叫什么呢？
顿挫啊，顿挫啊，画的最底部就是十字线穿过的那一块岩石，底部最底部。好嘞，对，好如果加高的回放，以后可以呢，在咱们方便的时候，晚上睡不着觉的时候，是吧？甚至于上班的时候都可以看。好嘞，我们把这块岩石是吧，长短结合起来，依然这保持我们之前讲的那种勾线的一些节奏感吧，依然保持。好，是吧？然后我们呢，稍微的再往上面去，叠加，在上面去叠加的时候，把顶部，顶部这一块是吧？我们横向重复的用一些枯色的笔，带一点岩石这种苍茫、这种浑浊，什么叫浑浊？这种枯浊粗糙是吧？这种纹理。我们所谓皴勾，就是勾勒岩石的轮廓，皴就是代表刻画一点点岩石的这种体积啊、纹理啊、质感啊，对不对好，欢迎新进入咱们直播间的小伙伴欢迎大家点左上角的头像，点关注，不迷路。以后每次直播呢，都会给大家提醒都会给大家提醒。也可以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成为咱们的团宠，加我们粉丝群，获取每一次直播之前给大家提前一天发送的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好了，是吧？我们大概画出来了然后用淡一点的枯色一点的墨，在前后交叠的地方，对吧？在这个前后交叠被遮挡的地方嘛，我们呢再来跟它连续一点点，或者皴擦一下连续一点，皴擦一下。好，现在呢，往底部画的时候，角度不可能完全一致，是不是？不可能完全一致。是的，是博云。没有图像和声音可以退出去重新进一下应该其他同学都是正常的如果不正常，大家肯定都夸屏幕都刷起来了好，然后大致我们就把这一块给它画到这里，画到这里。声音熟悉，看来都是老朋友老朋友了。来，我们呢再往下方走，右侧再多一些焦点。你看到没？它的岩石就是把大轮廓勾勒出来，中间再逐渐的往里面去加小的轮廓。小的轮廓呢，你少加点它是不是也不影响？你想要点细节，你就多加一点点；你不想要这么多细节，或者你觉得麻烦，你少皴擦一点点。跟着岩石的结构线我们就注意2个点，把前后来再注意一下给大家再说一下，抬头来抬头不要担心你的抬头纹，抬头看就可以了我们比如说勾勒这么一块岩石，对吧？我们经常讲勾勒这么一块岩石，在勾的时候以中锋的方式，有长有短，勾勒出来之后这个交叠的嘛，它是一个在前边，对不对？这个在前面，这个在后边，对吧？一般我们都是从前面这个轮廓往后面这个轮廓进行由浓重，是吧？由浓重到淡的一个过渡，是吧？由浓到淡，由浓到淡。当然行笔的方向往往还是要根据岩石的结构去走，对不对？你比如说你像这一块的话你比如它的纵向的结构线很明显，我们就可以纵向的去给它画，当然也可以横向的，对不对？你只要这个笔触跟这个画面看起来它协调，它都是可以的。那还有一个点大家注意到的地方，来我们推荐点大家可以看得更清晰一些。还有一个地方就是，比如说我们横向的去皴的时候，墨色就是你在皴擦的时候，墨色一定要干，还要枯一点点。一般来讲，并不说绝对皴擦的墨色要比轮廓线的淡一点。
是吧？好，然后接下来我们呢再从这个上方啊横向的勾勒一些结构线，横向的去勾勒一些结构线，是吧？纵向的再加一加，底部这一块呢，它皴擦的都比较重，这是它圆桌上方，对不对？它皴擦的比较重，其实看的不太清晰。那么我们就用一些含混的笔触给它统筹起来，揉，对吧？揉一揉，把底部呢给它加重，给它加重。好了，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把这块给它皴出来啦，皴出来了，然后给它稍微的添加一下。这些轮廓线是吧？最后它都不是特别的明显，和我们皴擦的墨色呢，还会进行一定的融合，是吧？会进行一定的融合。皴擦的这一块墨色里边，它不能显得太过于，完全没有轮廓了，而是把这些轮廓线、结构线呢融合、虚带、统筹到这块比较含混的墨色里边。大家这块画全没有？蓉儿说亲老师是吧？很多小伙伴咱们都认识啊，那就坚持那个尝试，跟我们一起来画一画啊，画一画。如果在上班啊，注意把握好领导和老板的眼神。好的。然后我们在它的右下角再来交叠一层交叠一层。周末了，你不仅可以来跟着我们一起画一画，而且还可以呢走出去，实际的去感受一下自然环境下的这种山川美景。跟上了，敲个数字1，好不好？为什么黑一团？头部呢浅淡，下边呢让它画的相对的浓重相对的浓重，好，让这个画一会儿来衬托画面整体的一个视觉效果，整体的视觉效果就是底部它比较浓重嘛。好嘞，我用的是宣卡，也在我们的小黄车里边，这个是65×45的一个大小裁出来的。好，第一块岩石，只要你大概理解明白了，后面由此及彼我们呢举一反三就可以把后面的岩石都能够画得出来，保护好嗓子。来，我们干了这杯金银花。老师的课可以网上授，上班跟不了是吧？我们的回放已经在小黄车里边了，好，接下来我们再推进，带大家一起来画一画，比如说它这个上边部分或旁边部分旁边我们这种低矮的小的岩石画起来非常容易非常容易。好，然后我们在它的大概右侧吧。好，这个岩石呢，在塑造的时候它比较平整，而且浓重。为啥？我们以前有跟大家讲过，有浓有淡，是不是？而且呢，要有比较突出的，也要有比较含混的。花儿山水，它是看整体的一种面貌，并不需要说看，是吧？并不是说要把每一个地方都给它凸显出来，是吧？面面俱到，那这个画看起来可能就没有很大的张力了好，右下角这块岩石，它在塑造的时候其实是比较，对吧？含混的给它浓重的遮挡住。才看到是吧？不好意思，没有关系。来，我们呢再从右侧走。
好，再往下边来。啊，给它皴擦出来了啊，皴擦出来了，稍微加点浓重的墨汁，浓重一点墨汁。啊，在这个边角是吧？你看他是不是喜欢就在这个边角的地方啊，加浓重的墨，然后把一些小的石块啊，给它，间隔开，就是比如说前后，不太凸显的石头呢，它就要用比较浓重的墨。好，岩石的这种枯浊、粗和这个粗犷，我们都给它画出来了，对不对？好，底部来，大家抬头啊，抬头，底部，你看就用你比如说横向的揉一揉，比如说水分，先来我们水墨饱满一点点哈，水墨饱满一点点啊，揉一揉是吧？或者从下往上给它擦一擦，这个地方啊的一些小细节就够了，就不需要你去画什么，不需要去过多的去刻画塑造。前面挡住它，它又挡住了它，你看后面的更浓重了。然后我们开始要画这个房子了，它这个房子呢是黑瓦白墙，对吧？黑瓦白墙，我们来一起来先画画这一块小的房子小的房子，让大家先来缓解一下不同的口味，是吧？一会儿后面全是画石头了，大家就会感觉哎呀，全是石头，学了临摹课是吧？其他的都看不上眼了。看来这个小朋友呢，小伙伴呢的这个口味呢，已经变得刁钻了啊，变得刁钻了。来，我们继续用浓重的墨色带他画这个小的房屋。第一块小房子离纸张的右侧的边缘大约还要留出是吧1指左右吧，至少1指左右。你拿个颜料管自己比一下啊，一个间距。离左边的岩石的边角呢，它也大概要有一定的宽度，1指多啊。这就是这个房屋的这么一个大小啊，房屋的一个大小。好，从下往上，从上往下是吧？好，注意到房屋这种对称的关系啊，左右对称是吧？这边倾斜的角度也是。它要么平行，要么是对称的啊！大家注意了，大家注意了。然后从上往下把这个结构线给它带出来，是吧？稍微的见到一个房顶就可以，稍微见到一个房顶就可以了，对不对？好，这个房顶大概画出来了吗？画出来之后，然后我们就要在这个房顶上方勾勒一些房屋的瓦片，是吧？就勾勒一些线条，用小红毛勾这种精细的线条是最方便的啊。好，来，再来。好，房屋的线条画出来了，对吧？好，其中的细节都是用这种长短线去给它进行概括，长短线去进行概括。好，把这个房屋的屋顶给它概括出来了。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好，大家伙画出来了吧？然后我们可以来一点点浓墨，把这个房顶等它干了之后，我们再来一起来。我们现在就先单独的去给它染一染，
先单独的把这些单独的把这些房屋先勾勒出来，单独的先勾勒出来啊。这块应该是勾起来很容易的吧？然后我们再来从下往上。好，把这个房顶是不是又给它勾勒一块出来了？勾勒一块房顶出来。然后我们呢，再从左边走，再比它高一点，比它高一点，我们又要画一处房屋啊。这个房屋最高的地方大约有在前方这个房屋的这个中心线上，是吧？大概确定它的最高的最左边的点嘛。从左往右，然后我们把这个房屋的屋顶给它画出来了，对不对？好，然后呢，从上往下，房屋的边角，你可以适当的处理的概括一些这些房子啊。房屋的这种线条，尤其是垂直的、竖立的这个画面的线条，就是它的这个柱子嘛，尽量要垂直画面，否则咱们这个画了，它就会容易这个房子呢，它立不住，这个对不对？很多小伙伴画的那个房子呢，就东倒西歪，是吧？稳着一点点，稳一点点啊，让我们的这个线条啊，能够更好的着落在这个画面上。好，漓江的房子呢，喜欢在这种边角有这种窗户眼，你可以自己给它加一个小方形在上方啊，小方形在上方。然后在它的这个旁边这一侧，我们还可以再加一处房子，好，挨着的一个大小。这个房屋的造型呢，跟我们旁边的有点不太一样啊，有点不太一样。大致的方向嘛，就挨着这儿搭一个房子就行了。好，就勾勒出来了。早上挺好，对吧？早上陪着大家一起摸鱼啊，陪大家上班，陪大家下班，陪着大家摸鱼到星期天。好，来，我们呢再把这个房顶上方的这个瓦片的线条给它加出来。同样的，也可以勾出这个格子，对吧？因为勾完这些格子之后，最后我们都用比较重一点的墨色给它融合、统筹到一起，来从上往下勾勒这个小的房屋。我们以前讲山水，它表现可居可游之境，居住那么就是房屋了。房屋的就是它代表的一种符号，就是人烟气儿，是吧？具有人居住的一种环境啊。这在画当中的一种体现呢，就是这种画境呢，就是一种我们理想的一种追求的一种居所啊，就是所以在这个画里边，经常会表现一点点景的小的房屋在那儿。好嘞，大家勾勒出来了吗？勾勒出来了吗？就是白雪石的，这是他的漓江烟雨。漓江烟雨，他画了非常多的漓江系列的作品，对吧？我们以前说过，有很多的画家，他都会有一个自己突出的、主要的一个景象的，尤其山水嘛，表现的一个地方的风景。比如说陆延绍喜欢画这种烟荡山、黄山，对吧？他就先不说黄山嘛，他就说烟荡。
比如说石涛、梅青，对不对？这些画家特别喜欢画黄山。好，比如说像张大千就爱画这个，比如说庐山啊等等。你们家里边有没有什么比较铭记的一种山川呢？是吧？除了咱们所说的三山五岳啊，好，大概就画到这儿。房子太小没地儿画，那你就简单的概括一下就行，能画多少是多少。太行山是吧？对，这是现代的一些画家写生经常爱去的地方。一般一些学校组织写生，对吧？就喜欢去那儿。好，那我再来。比如说河南的信阳，对吧？他们经常会到去写生的地方，就会选择那个信阳那一带，信阳那一带，一般去就可能是一个礼拜，甚至于2个礼拜啊，甚至于更久的时间。尤其是到了秋季吧，秋季的时候啊，写生的人呢会比较多，冬季呢就太过严寒了哈。好，我们来点重墨，给它稍微把房顶呢给它染一染，把房顶染一染啊。好，我们前面的速度应该是不快的吧？好，我又怕太慢了，对吧？大别山。好，把房顶是不是用咱们的墨色给它染一遍，对不对，小伙伴们？好，把房顶给它染一遍，然后在底部用淡墨的方式，把房顶的地面，我们用这种不经意的也不可名状的淡墨，是吧？给它点出来，那这个房子能够着落在地面就可以了。好，接到纸张的边缘，接到纸张的边缘。好，房屋的底部也可以用这种淡墨给它稍微的擦一下，擦一下。好了，这就是我们画这块的小房子，这块没有什么太多的细节哈，我们就当一个小的点景来去给它处理了。来，我们推远，接下来我们要往左边走啊，再往左边走。左边我们要画的呢，就是这个大块的岩石了哈。那这个画呢，它前期可能我们看不太多一些效果出来，但是越往后面走呢，效果会更明显，会更明显一些。好，用调和一点点我们的淡一点的墨吧，或者相似的墨色，往左边走啊，左上角。好，这个中间左下角这个高坡的石头啊，大约位于竖着的中线靠下，就是中心点往左下角走，大约3-4个手指，对吧？3到4个手指，就是我们这块岩石差不多的这个最高的地方，对吧？它是一个斜坡，大概我们画这么宽，这是一块，然后旁边还有一块，只要知道一块，后面的都容易哈，都容易。小伙伴们，你们都可以画得出来啊！不要觉得这个画的这个线条繁琐，是吧？你就画起来困难了。你大胆的画啊，敢于动手，我相信你肯定就可以画出画来。前面就这几块岩石，轮廓线条复杂一点点，后面其实你看了没？就勾几个轮廓，然后稍微的擦擦，带点线就行了。前面这几根线岩石呢，我们需要给它细节的刻画。好，来，我们开始啊，横着的中心线向下嘛，啊，
最宽的地方，就这块岩石最宽的地方，底部最宽的地方，它还没有到这个整个左侧的一半呢，是吧？左侧一半大约在这儿嘛，它都没有超过啊，都没有超过。好，我们从上往下，比如说，从前往后吧，从前往后，这块岩石的最高点往上，就是这块岩石最高点往左边移过来，移到竖轴的中心线左边竖轴的中心线靠右一点点，是不是？好嘞，然后从上往下把这个岩石石块给它带出来。如果你觉得我给你描述的这个位置呢有点复杂了，是吧？听起来好像这么比我找不到，那你就简单一点，你就直接下笔画，画的不准确也没有关系啊，没有关系。以后我们如果你有了回放的话，那你还可以用回放的方式更细致一点去比较。如果你只是想在跟直播的时候我们画出一个大概的效果来，那你就简单一点点啊，就简单一点。好，然后呢，我们再跟着这个下方走，下方它稍微的错落一下，是吧？把这个岩石交叠起来，然后有点丰富的皴擦的感，皴擦的效果。挤一点时间是吧？来画，好，肯定有不少的小伙伴在工作是吧？闲暇之余呢，是吧？这个黄金时间呢挤出来，来跟一跟自己，来了解一下自己的兴趣爱好。来，我们呢再来从上往下是吧？交叠一些结构，啊，这结构不一定要特别明显，稍微呢要有一些重墨在中间啊，稍微的重墨在中间，浓重一点的嘛。啊，在它底部从上往下，哎，对，因为它底部这块的墨色含混不清，在底部啊，记住了啊，这个画为什么能看出这种清透而且明确明净的空间，是吧？它都是因为在交叠的位置的时候啊，把这种层次，画得很明确啊。相互交叠的地方啊，遮挡啊，墨色的对比关系啊，都给它体现出来的。来，底部啊，我们又要用重的墨色给它皴擦出来，但是又为了不让它体现的好像感觉完全没有细节在里边，我们还会带一点笔触在上面，对吧？带点笔触在上面。好，这是我们底部这里，大家画出来没有呢？画出来了没有呢？如果画出来了，来敲个数字1，好不好？我们看一下大家的进度。这块画出来，然后我们呀又进一步的往后走，往后走。好，它们交叠的地方，大家看到没？左右都加重，把中间这块岩石呢稍微的凸显。它的底部呢不能显得太这个平均墨色，我们也可以适当的去加重一些地方。来喝点水，好嘞，好嘞。来，我们可以推远，给大家看看整体的一个视觉效果哈。来，我们推远，大家可以看一看。住在深山里，没有太阳晒，那你画画是吧？写生那直接就可以拿着板就直接在朝着门外就可以写了，就可以画了。好，咱们再从这个上方啊，再从这个上方，它一层层的交点嘛，比如说我从它的下方，是吧？从它的下方往上边走，交叠一层结构出来，然后再微微的再来一层，啊，大概画到我们刚定的这个点的位置上。因为底部浓重，上面呢它是比较清淡，越是清淡就代表着什么？它越远啊，
近处才这么浓重，近处才这么浓重的啊。好，然后我们再来。好，然后再从它底部稍微的勾勒一些这个结构线，勾勒一些结构线。带着结构的方向去，比如说在大的轮廓出来之后，中间有一些是吧，多一些小的交点线条，有长有短，同时再来稍微的横向的带一带，擦一擦，是不是这个效果大概就出来了？你看枯涩一点点，很明显后面的它要比前面的淡了很多，对吧？淡了很多很多，而这个点我想大家都能够看得到，都能看得到，对不对？好。欢迎各位小伙伴加入到咱们易抖云的直播间啊！欢迎点亮咱们的这个点关注，点左上角的头像点关注，不迷路。以后每一次直播呢都会给大家提醒的，也可以呢点亮粉丝灯牌，进入我们的粉丝群，获取每一次咱们直播时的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提前一天呢给大家已经筹备好了，你可以在跟直播的时候更加的得心应手啊！好，然后我们在后边交叠的地方。稍微的，我们再来一些，比如说遮挡的什么结构啊，是吧？石块啊，挡一挡啊，挡一挡就可以了，挡挡就可以了。是四川的，对，你看为什么都不画花鸟嘛？你都能看得到，都能明白。好，然后再从上往下，我们呢再交叠一些细窄一点点的。好，把交叠的地方适当的跟着岩石结构线来带上几笔，画成一个弧度的石头了，对吧？你画成圆形的也没关系，是吧？我们毕竟还有鹅卵石嘛，虽然不可能鹅卵石堆成山，是吧？好嘞，好，然后我们大概把这一块岩石给它画出来了啊。上午大家都在干嘛呢？你们有多少同学在画啊？在座各位在跟着画的敲个一啊，这是眼睛在跟的，来敲个数字5，我看一看啊，看看大家有多少小伙伴在，有多少小伙伴是在摸鱼啊，在摸鱼。哎，跟画的不少啊，只是眼睛跟的比较，哎。只是眼睛跟的还是更少一些的哈。好，现在这个速度怎么样啊？速度怎么样？应该是挺合适的吧？我们花了半个小时了，才画这么点儿。因为这块画完，后面就基本上就画完了。啊，这个速度快慢还是慢？如果慢，咱们就快点啊，合适是吧？可以啊，觉得快，跟得上是吧？好嘞。好，有的只是眼睛看，你觉得好慢，老师怎么这么磨叽啊？半天不画是吧？你动动手试试，你动动手试试，对不对啊？哦，行，好，就怕你们睡着了啊，不要睡着啊，醒啊，醒，赶紧醒，进来晚了再上班，悄悄的看，对吧？没有关系啊，咱们的回放已经上线了，带你上班，带你下班。带你摸鱼到星期天，你可以自己晚上回去偷偷看我们的直播啊，看咱们的直播的回放。来，我们继续啊，这块画完了，对不对？然后就继续往左边走，又往左边走，越慢越好，快了跟不上节奏，对吧？好，我们适中，太慢了，有的小伙伴可能也难以忍受啊。一会儿我们慢慢来啊，我们适中啊，根据
我们小伙伴们的大致的速度来进行。好，当然这些没有画完哈，没有画完。勾村差点人，我们把这块岩石画完之后，前面这块岩石画完之后，再回过头来给它整体的丰富一下。画远景会很快的啊，记住啊，跟我听我的，画远景会很快的。我们甚至于啊，20分钟可以把远景搞定啊。上班偷偷看太香了是吧？上班摸鱼太香了啊！好，来继续，我们来画这个它的右侧，画它的右侧。来，往左边走一走。好，调和一下咱们的墨色。好，最近我们画这些名家的作品呢，它都是比较直观的啊，视觉效果比较直观。来，我们这块岩石，左边的岩石大家画到哪儿？很明显，在它的左侧嘛，是不是？画到左侧，也就是竖着中心线到左边大约这块岩石感觉有点窄了，底部对吧？我们再往后边加一层，是吧？稍微的擦一擦。好，大约就在整个画面竖着中心线到纸张左侧的边缘，到纸张左侧边缘一半的位置，是不是？大概就一半的位置嘛。啊，好，接下来我们来画啊，后面这个岩石呢，它比较敦厚，最高的点定在哪儿？位于我们跟咱们这块岩石的高矮呢比较接近，我们可以稍微的低一点点。这个呢窄，这个呢就宽，对吧？就要宽一些。好，从纸张的边缘，比如说左下右上，是吧？带一根结构线，然后呢，再从它后方，我们再来一根线，是吧？再来一根，再来一根，哦。是的，回放咱们是永久观看啊，这个买了就是你的了。还是限制课时至少120节完整的直播案例啊，至少，而且还会给大家赠送我们的基础技法，比如说对于小白很多小白同学对吧，他都不知道这些拿笔呀，或者调和墨色呀，基础的选材呀，是吧？对于我们基本的皴法、术法。对吧？云水瀑布怎么去画，他都没有了解过的，我们都会给大家讲到。当然也会带大家致敬古代的经典的画作，是吧？历代的明清的经典啊，宋元明清的这些经典，我们呢都会画到。不只是现在咱们在这个直播的时候，大家画的这种偏直观一点的视觉效果，对吧？当然你要知道哈，你去欣赏古代的这种画作，什么传承千年的这些经典的画作，对吧？大家都知道，我也知道好，很多小伙伴都知道它好，但是对于我们很多初学的小伙伴来讲，它是不是还不够友好，对不对？因为那些好，那都是积淀和传承，和那些画家都是他成长了很多年之后，是吧？才能画到的一定的高度。对于我们很多初学的小伙伴你一上来说你说它好，我一点都感受不到它的好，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可以从这种比较偏直观基础一点的这种内容来画起，是吧？而且画这些画呢也不难，而且呢它直观，可能观赏性呢还会更强，对不对？好，在咱们的小黄车里边就有咱们的回放在小黄车里边就有回放，然后以后在雪浪下面呢去观看雪浪上面去观看。好，再从上。当然，我们山水里边不是经常要画一些点景嘛，是吧？这些点景的内容，比如说点景的人物是吧？渔樵耕读，是吧？山泉瀑布还有呢，我们的比如说点景的船只是吧？亭台楼阁，还有我们这些点景的茅草屋等等怎么去绘制，我们都给大家带一带，都给大家讲一讲，都在我们的以后。在回放的赠送的基础的课程里边，不仅仅是可以无限的，是吧？听咱们的回放，还给大家赠送基础的课程，让你知道我们中国画的
知其然，知其所有然，所以然啊，主要是画山水嘛。好，这是我们刚刚给大家推出上线的啊。好，左上角这种岩石这种交叠的结构啊，看起来不是那么直观，对吧？那你至少它们就是在相互交叠，对不对？至少相互在交叠，那么你就可以自己大概根据自己的观察或者说能够处理的这种方式，去给它多一些细节，多一点细节。好，卷舌老师对吧？好，不要去关注这些啊，听咱们给他表达的内容就可以了。啊，欢迎新加入咱们直播间的小伙伴啊，点关注不迷路，以后每一次直播都会给大家提醒的啊，可以点头像加关注哦。我们每次直播都会给大家提醒。好，也可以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然后我们在这个什么粉丝群内会提前一天给大家加呀，这个预告我们第二天所绘制的这个案例，同时呢，工具清单也会发给大家。好，在这个石块画出来之后，在它前方是吧？我们要画一块比较突出的一个正方形。好，在它前方呢，我们呢再一层层的去交叠。多一些交叠的细节哈，就前方这块需要你多一些这种层次，是吧？一层层的去叠加，就像这个就像什么呢？这个就像什么？就像那贝壳一层一块盖着一块啊，就像你家里叠的那个碗一样，是吧？你看我这个碟子，是吧？它们也是一层层叠加一层的啊。是吧？一层叠加一层，大家可以看到啊，是吧？这个石头也是这样，一层叠加一层，一层的遮挡一层。好，再从下方走。好，我们以后可以给大家带大家画，慢慢的就形成了一种培养成了一种生活的习惯，培养成一种绘画的爱好。陶冶一下我们的性情，让我们自己业余的时间呢多一种生活的方式，对吧？我们不仅仅可以跳广场舞，不仅可以跳广场舞，也可以呢，画点画，对不对？我们画一张画大约就是一部电影的时间，是吧？让你自己能够，让我们能够享受到自己，是吧？这种比较相对文艺一点的，是吧？这种娱乐的方式，我们说绘画是一种生活，在我们疲惫生活之余呢，多一种生活的方式，用生活治愈生活。当然，你可能现在刚开始入门，我还体会不到，是吧？我只有困难。我们说熟能生巧，勤能补拙，坚持一门爱好，收获一门刚刚好的惊喜。你需要一个时间的积累。刚开始来，如果你都已经画的特别得心应手了，那证明你已经找到了非常非常贴切的地方。刚开始不太趁手，那只是也是正常现象。你问问在座的多少小伙伴刚开始不都是从零基础开始吗？不都是从零基础开始吗？
好，然后我们呢，再从它的左边还要开始给它丰富起来哈，把这个前方的小岩石块是吧，不经意的小石头带出来。苏打饼干大白兔，好，如果你在上班是吧？来不及吃早餐的，你可以来2颗大白兔的啊，可以来2颗大白兔，香甜软糯，让我们心情更加的愉悦。当然也可以让大家不那么低血糖，避免低血糖嘛。然后左边是吧？岩石它也会有一些交叠的结构，都会有，只不过呢，它会用淡墨的方式给它隐约下去，对吧？我们下边也要给它加一些这种轮廓，一层层交叠，当然不要都平行了，不要都平行了。没有支付宝怎么办？可以找找身边有没有小伙伴能帮帮你，是吧？好，然后我们用淡墨给它加一加，这系统默认的，它是系统默认的，咱们也没办法去调整。昨天有小伙伴是吧，在跟我发消息说老师我能不能发给你，然后你帮我弄一下，对吧？这个必须得是用你自己的账号买了，才能你自己的这个账号才能登录，才能看，懂了吧？好，用淡墨的方式，是吧？淡墨的方式，在这个什么？把这个岩石底部给它擦出来，用淡墨是吧？混整一些。小黄车里边一堆大白兔，好，这是为我们上班的小伙伴啊。如果你正在画画的小伙伴，你可以来点开心果，边画了边愉悦一下啊，嗑点小零食。好，在我们小黄车里边的第1号链接就是咱们的直播回放，永久观看的权限，以后还会给大家赠送啊，都是陆续更新哈，不是一下子都更新了。陆续给大家更新一些基础的课程，还有带大家临摹一些古代的这种经典的画作，是吧？你这种基础的笔墨技法掌握以后，来画这样的画，是吧？小 case， 小 case。来，我们呢再来往后边走，是吧？往后边走的话，把岩石，你看它间隔的中间呢，我们其实需要去用这种，也要先给它皴擦塑造了之后，我们再去用这个墨色给它填充哈。如果只是用一块墨色去给它填充，而里边没有细节，没有岩石造型和结构在里边，这画它显得空，理解了哈。回放怎么进？你购买了之后就在下载学浪，一会儿在课后我给大家操作一遍怎么去进入学浪学习啊，好吧不受时间不受地点的约束是吧？哪里不会点哪里，上班再也不用担心错过咱们喜欢的案例了。来，我们推进，我们从左侧的山峰开始画起，逐渐到右边哈。我们其实已经画完一半了，你别看后面还有那么多内容，其实它更简单。来，我们把这个案例图往左边拽一拽往左边拽一拽。好，然后我们从最高的点，它画着越过横着中心线是吧？大约我们画3指左右，是吧？大约3指。一会儿在这个咱们直播结束的时候呢，我带大家示范一下，好不好？示范一下怎么进入学浪，下载学浪，用你的抖音号登录之后，你就可以听了。
好，然后我们从纸张左侧要保持1到2指的一个间隔啊，1到2指间隔啊，我们先大概。好，然后我们再从上方从上往下，从上往下，给它再多一些交叠的这种结构关系在里边。山峰依然是一个偏梯形的一个造型，家里信号不好，找一个网络环境比较方便一点的。你发现没？越往山顶画，我的墨色它是不是越来越淡了？墨色它会变得相对的淡一些。然后再从下边来，对吧？给它交叠交叠。看不到近山。左边这个案例图它没法放大，我可以给它放大一点的，但是放大一点之后，因为我把它这个图是贴到这个上面的，再给它放大一点。好，这样能看到差不多了吧？好，差不多了，咱们继续啊，差不多继续。然后往下边是吧？交叠一层，然后再交叠一层，不太规整的，不用特别于规整。对，我用的卡纸宣卡，卡纸干得快，然后不容易褶皱，对不对？所以而且它不褶皱的话，那呈现的效果往往就会更加的看起来舒服一点点，在画的时候至少就会舒服一点点。当然，卡纸呢最那什么的地方就在于它的墨色呢层次呢可能画的没有宣纸那么的丰富啊，没有宣纸那么的丰富。好，然后再往下边来。好，我们再往中间去给它勾勒啊，一层两层的勾勒。好，叠加一层之后是吧？然后在它交叠的地方底部是吧？我们也要给它稍微的扦擦一下。好，千里江山对吧？现在收不到。好，我们上次其实就已经空了，是从其他的另外的点调的。好，然后我们再从左边，再从左边，然后给它加一点点结构，加一点结构。勾勒的结构啊非常多，对吧？这张画其实难就难在，或者说繁复的地方就在于这个岩石上，岩石上。好，然后把这个岩石交叠的地方，岩石与岩石之间啊，大的石块交叠的地方，要稍微来点淡墨给它区分开。
虽然不一定要区分的特别明显，还是要稍微的来一些，对不对？好，我们用大一点的笔触把这个隐约下来。下边我们是勾勒了一些轮廓线，对不对？在这个缝隙的位置嘛，缝隙的位置啊，我们是勾勒了一点点轮廓线的。好，现在就用一个比较湿润一点的墨色啊。现在看起来乱糟糟的是吧？看起来这么散碎。我们现在用一点点淡墨，用一点点淡墨就可以把它岩石呢给它隐约下去，对不对？从上往下隐约下去，对不对？把这个石块啊给它淡下去，统筹一下，统筹一下。统筹一下，然后让它们交叠的地方种下来，对不对？种下来，这个画它就看起来要和谐、饱满一点点，不至于那么的散乱。上方的我们就先不去处理的太重，因为我们最后着色体现嘛。来，我们推远一点，大家看看整体的效果哈，看一下整体的效果。周五大家伙是不是比较忙啊？在家里边的还是上班的，应该周五就会相对忙一些。来，好，这块大家跟上了吧？哎，好嘞。然后我们来一点这个淡墨，把左侧的岩石啊，给它稍微的点一点。左边接到纸张的边角嘛。好，这一簇画完之后啊，我们就回过头来在岩石上方点上一些苔点啊，稍微点上一苔点，丰富。后面勾勒起来，我们就会更加的概括了啊。前方需要一些细节去支撑啊，也难为我们的小伙伴啊，能够坚持啊来画前面的这些细碎而且呢比较繁复的石块。来，我们在这个岩石的上方啊，用比较浓重的墨点，相对浓重的墨点，给它点上一些啊，点上一些，就是把这个岩石啊弄得更丰富一点点，弄得更丰富一点点，是吧？在岩石的顶部或者中间的一些比较突出的结构的位置呢，都可以来一点苔点。好，边角的位置，好，稍微的加上一点就行。啊，包括这块岩石，比如说，哎，边角的位，不要点的散乱了哟。它是为了增强一点点这个画面的对比，是吧？全都灰溜溜的，很多小伙伴可能不太喜欢。我们稍微的给它加一点点这个重一点的、浓重一点的墨点，让这画看起来相对的丰富，而且呢，有一些我们说勾、皴、擦，对不对？我们之前在塑造的时候，一般就是皴皴擦擦的，然后这块用的就是我们的这个苔点，给它点上一些。好，点的时候呢，不要点的过于平均，也不要散乱啊，也不要散乱，它兼顾一定的疏密啊，兼顾一定的疏密。
上午太忙了是吧？啊，这个正常啊。好，以后可以在我们的回放里边呢，慢慢的去看，都是可以的，根据自己实际需要啊来做调整就可以。好，在我们岩石这个上方这一块儿，交叠的位置。好，然后到右侧，加上一些小树枝，然后我们横向的去点上一些笔点，带点树出来，带点树出来。好，树梢部分呢，它是比较细，稍微细一点，窄一点啊，窄一点点。回放在雪浪当中，你得先用抖音号，就是加购选购了之后，你才能用这个雪浪呢去直接登录观看。要下载雪浪 APP，学习的学，浪花的浪，浪花的浪。好，接下来下方如果干了，你可以点上一些；没有干，你就先等它干一点之后，我们再去点。啊，这个画它就相对的丰富起来。回放我刚刚说了啊，在雪浪那边，就是你在小黄车里边选购了之后啊，用你选购的这个抖音号登录雪浪就可以观看，登录雪浪就可以观看，就登录这个抖音的账号，你就可以观看在雪浪上面。哎，说的有点复杂了是吧？一会儿给你们示范一下吧。现在你们都要先看，先跟直播，一会儿我们在快结束直播的时候给大家说。好，这是左侧，我们就先画到这儿啊，也是近景部分。近景部分，我们花了1个小时的时间，是吧？来画前方。来，接下来我们来画中间的地方了啊，中间的地方。中间的地方大约位于这块岩石啊，这块岩石的后边，然后逐渐的再往上方走。它位于最高的点，位于左上角，这个十字线就是中心点嘛。右下大约3指的样子，3指的样子。也是一个梯形，它的一个造型大体你可以概括出来是什么样子的。上边是这么一个梯形，下边又是一个这样的梯形，只不过中间交叠的细节比较多。你先学会用几何的形态去概括啊，你越是能概括你的画面你这个对这个画的这个掌控就会越加的这个方便啊。好，然后再来从上往下，竖着中线从下往上，都是往后面走的时候，它的墨色是越来越淡的啊。好，它的交叠的结构线。
从上往下，拾起虚收一点点。好，存一存。好，这个时候大致的细节我们就可以概括掉了。大概有一些横向、纵向的倾斜的这个角度的结构轮廓在里边就行了啊，不用去给它进行这个过多的这个过多的去塑造，或者像前面这样去扎扎实实的一点点去勾勒轮廓，对吧？后面就不用了。好嘞，现在用的是狼毫笔，狼毫用的是狼毫。好，这块如果跟上了啊，如果这块手上跟上了，来敲个1啊。依然是，如果只是眼睛跟上的啊，来敲个数字5。如果都画的差不多啊，和我这个画面完全都差不多的，来敲个666啊，敲个666。好嘞。千里江南图啊，那个是经典，那个是经典。好，继续，咱们再往后边来，再往后边来。我们要后边再画的时候，我们就把这个十字线中心点这上方有一块细微一点的，是吧？小的石块，是吧？造型给它勾勒出来。这个呢比较繁多啊，比较繁多。横向的这样交叠的，也纵向的在前方的啊，我们都有啊，都给它勾勒出来啊，都给它勾勒出来。这块岩石画出来了，对吧？也是在它们交叠的地方稍微做一点的区分，可以用淡墨，也可以用我们勾勒的这种轮廓，勾勒的轮廓啊，不能让它们含混到一起了啊，轮廓之间还是要有一定的区分的。现在画的就是十字交叉的这个交叉线右下角，十字交叉的右下角。好，我们大概把这块画出来了。画面没有了，怎么回事呢？怎么回事呢？啊，这块画到这里，然后接下来哈，我们要继续要往这个画面的上方走。往这个上方走的时候，大家伙要注意到，就是它的一个大轮廓勾勒出来就行啊，我们就画的细节会更少了。你看前面我们是一笔笔画，后面就是揉在一起，后面揉都不揉是吧？点几笔就可以了。最高的点大概画在横着的中心点到整个纸张上方，到整个纸张的上部边缘，这中心点大概在这儿嘛。好，我们1半就是画到整个纸张上方大约1半，甚至于高一丢丢都可以啊。
最高的点它位于竖着的中线靠左，大约2指左右。通过横竖是吧，一个十字线去比对来确定这个点吗？好嘞，欢迎各位小伙伴新进入直播间的啊，新进入直播间的小伙伴可以先点左上角头像加关注，以后每次直播都可以呢得到提醒，我们都可以带大家一起来画一画，好不好？好，从上往下。啊，从上往下，我们呢把这个石块给它勾勒出来了，然后再来，好，把这个山峰啊大概的造型依然是一个梯形的造型来给它勾勒出来。再往下边走，我们可以稍微的来几层交叠的结构。啊，交叠的结构这个大家都可以更灵活自由的去添加啊，去添加。但大的轮廓之间还是要保持一定的区别啊，保持一定的区别。是不是首选好画？首选可能初学的小伙伴会觉得啊，这个不晕，对吧？啊，我画起来会更舒服啊。当然，这个画儿你画传统的这种临摹传统的这种山水是吧？偏古代的一点山水的话，我们是可以用这个手宣来临摹的。比如说，尤其是像宋元时期的作品，及以前的都是在手宣啊，他们都是在绢上画的，叫手绢。那些画，现在咱们画这张画最好是用生宣来啊，生宣，你要学会慢慢去尝试和掌握、熟悉我们的这个生宣纸的这种表达的方式。好，交叠的地方是吧？这一大处的面积里边，很多细碎的不同角度的岩石，我们可以稍微的多一些这个什么。在这个大的转折的地方做一定的区分就可以了，并不需要每个地方你都要去给它勾勒出来，勾勒的特别明显，不用。好，底部给它擦出来，从下往上。含混到一块了，对吧？好，现在把这个大的轮廓，前方岩石大轮廓，两者之间要区分开啊，它要保持好前后嘛，谁在前谁在后，对不对？老师为啥老用卡纸？我们刚刚不给大家说了吗？卡纸它本来就表在，因为把宣纸裱在卡纸上的嘛，它比较平整，而且不容易褶皱，而且干得快，是吧？呈现的效果就会相对的这个直观更好一点。如果用宣纸，是吧？一不经意可能就蹬破了，是吧？而且它这个干的也慢，不太适合我们在平常给大家示范直播的时候呢去画。我们如果画那种水墨淋漓，或者画那种必要的必须得用这种大尺幅的宣纸去画的，我们也会用。之前我们不就用到了吗？对不对？好，在底部直接给它扫一扫，用淡墨扫一扫，加重是吧？在交叠的地方给它对比开，从上往下是吧？它要保持一个顶部淡、底部重是吧？所有的岩石是不是都是这样的一个道理？都保持了顶部比较淡，底部呢它比较重的一个视觉效果。怎么还没有画面啊？看一下自己的设备是不是网络问题啊？是不是有网络问题？我们其他小伙伴都能够看到，都能看到。卡纸起泡什么原因？就是没贴好，就没贴好嘛。
应该就是这个原因了。出去好几次都没有画面，这是什么原因？就是画这种简单的这种直观的视觉效果，它是要效果要直白一点，就是因为平整，它足够平整，它所以呈现效果好。但是画那个水墨更丰富的画啊，它的效果就肯定没有宣纸好了。好嘞，来我们再推进啊，再推进一点点。再逐步往上走，再逐步往上走，顶部比它高大约多少？1指到2指吧，是吧？这个山峰，我们来勾勒最高的那个山峰了哈，最高的那个山峰，它勾勒没有太多的细节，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山头啊，我们就直接把这个山头啊给它勾勒出来。然后再往后边走，好，从上往下，好，我们把这个山峰啊给它点到这里了，勾勒到这里了，是吧？它交叠的好几层。交叠了好几层，但是我们大致画到这儿就行。你看前方是吧？前方我们横向的去给它点缀一些笔触，微微的勾勒，微微的勾勒就可以达到这样的效果。用的什么纸？刚刚都说到了啊，是这个宣卡，生宣宣卡。中间你看微微的勾勒几层，是不是就可以了？不需要你去给它处理的特别的像前面那么的繁复了。好，大块面的去处理，因为这张画它还是需要一些细节去支撑。如果仅仅只是一个空洞的一个轮廓的话，画面效果呢，它可能就不太好。好，我们把这块画完之后，画面的这个视觉效果，整体的效果就快出来了。大家可以耐心的看一看，等一等哦。好，然后我们再来往下边走。稍微的这样滋拉的带一点轮廓，然后下面用淡墨是不是依然给它擦下去就行？擦下去就行。好嘞，然后我们来淡墨的方式，以淡墨的方式把我们的这个底部是吧？
我们依然是底部往上，它是要相对的底部的重一些，顶部的呢淡一点点。来，稍微退远，对吧？稍微退远，大家可以看到有一定的整体的效果了，有一定整体的效果了。好，这一块它左右之间呢，它还做了一点点区分，对吧？为了衬托出这块岩石在前面，左边它也是，是吧？寸完了之后，稍微的加重一点点，让左右之间保持一点的间距，保持一点间距。好，在这块儿它墨色整个的加的比较深哈，这块儿也加深一点点，然后在这一侧呢，也是交叠的位置呢，都给它加深一些，把这个墨色的层次啊、对比的这种感觉呀，是吧？微微的加的更强，加的更强。好嘞，大家画的怎么样了？跟得上吗？跟上了吗？用的毛笔能否有时间？可以的。我现在用的这个是羊毫，羊毫蓄水量比较足，用来染，大量用水，大量用墨，就可以用这个羊毫笔。羊毫就是所谓羊的毛做的嘛，对吧？但是不是说全身的毛都可以用来做这个毛笔啊？它是也是要精挑细选，就是好像是也是某一个部分的毛才能用来做毛笔，才能用来做毛笔啊。就是大白云、小白云，在我们笔装，在我们的这个小黄车里边可以看到，对吧？白云、薄云用的笔就是这个。你在那个所有的这个所有的这个所有的白云笔吧，我觉得就用最普通的就可以了，就用最普通就可以了，没有必要去，比如说，尤其对初学小伙伴而言，去花费是吧特别高的价格。除了狼毫以外，羊毫啊、尖毫啊，都可以相对的这个简单点儿，都可以相对简单点儿。好了好了，然后稍微来点重墨，把底部你看村过的岩石的暗部，对吧？它还需要来点重墨，来点淡墨呀，把这个底部它这个人我们皴擦了之后，它的这个留白和淡墨啊融合下去，融合下去，不让它那么跳跃，这个画面就显得不会那么花，对吧？它就会更加统一，这就要整体的调整一下，整体的调整了一下下啊，嗯，好嘞。这是我们画的近处的这个山石啊，大家画的怎么样了？我们开始要画远山，最后画了就就染色就没了啊，就没了。勾勒使用的是小号的狼毫，小号的狼毫，在我们的橱窗里有这个，比如说这个叫什么？我们的这个蓝竹的这种狼毫，这种蓝竹的狼毫它相对粗一点，锋啊它更长啊，锋越长，它可以画的面积越大啊。那么在勾线的时候就可以画更粗的线条，当然我们今天画的因为这个线画儿小，所以用的那个我用的是以前我用的那支狼毫笔啊，狼毫笔。是的，是在四川，嗯，应该是羊背上的好是最佳吧，好像有这么种说法。因为我们以前用，反正狼毫是有说法，就是说用那个黄鼠狼尾巴上的那点毛，我们所谓明察秋毫是吧？而且是要在那个秋季之后，好像哪个时节是吧？挑选它的那个某处的那种毛发来做。现在做的毛笔呢，可能大多数是吧？批量生产嘛，它可能很多地方的对吧？背部的可能都有，背部的、身上的
啊，那种毛笔非常的少见，那就价格很昂贵了。好，用点胎点把这个山包是吧？山包上方呢可以点出来，点出一些胎点。在这个山头，我们刚刚已经点过一些了。下班了是吧？好嘞，好，回放咱们里边再相见。好，以淡墨的方式啊，以淡墨的方式细细毛笔的笔肚，细细毛笔的笔肚，然后我们再往上方走，来一些淡一点的胎点是吧？来丰富这个岩石上方啊，稍微耐心一些哦。其实这张画还有十几分钟吧，十几分钟我们肯定就能画完了。啊，在山顶的地方，我们给它点出来，十几分钟是吧？把近景的点景的小船儿是吧？杂草杂树勾一勾啊，然后一染就差不多了。好，欢迎大家进入到咱们的粉丝群哈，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就有权限进入到我们的粉丝群啊。会操作的你就弄，不会操作的你就点关注就可以，好吧？啊，也不用焦虑啊。啊，还有很多小伙伴私发的一些信息我来不及看，我会慢慢的啊，慢慢的回大家啊，希望大家多多担待，慢慢来，慢慢来，慢慢来。好，在这个岩石的顶部，我们来开始勾勒一些小树啊，勾勒一些小树。啊，勾勒一些小的树枝，大体的这个姿态呢，看起来像棵树就行啊，像棵树就行。好，在这个石头上方微微的加点树枝，对不对？加点树枝，好吧？啊，丰富一下，因为我们上面需要一点树木啊，来衬托啊，丰富一点画面的细节。来，我们再从旁边走，拾起虚收。啊，稍微的加上一点树枝嘛，哪儿干了就，比如这些地方干了，一会儿我们可以再加点。还有这个转折是吧？这个山峰上面，我们呢这个山包上面都可以给它来一点。好，山头不仅画点小树枝，来一点小的胎点，浓重的墨色是吧？给它丰富起来，丰富起来。上午好，好嘞。然后在咱们的这个顶部是吧？稍微的又来加上一些浓重的墨点，让它丰富，衬托一下，衬托一点点。来，好了，然后我们呢再往下面走，加点小树枝在上面。
这一侧我们也加点儿。如果你现在方便是吧，来得及你就加，来不及你就等干了之后你再去加，也是可以的。这个是直接着纸画、着笔画，就又没有太多的细节啊，没有特别多的细节。左边再来一颗，1到2颗，3颗等等都是行的。好，从下往上。计划回放几节课？几节？我们我们都给大家说了，这个至少120，还要给大家加赠120节完整的直播的案例啊，不仅仅是说结束啊，而且要这个什么，还会给大家赠送一些基础的技法教程，让我们零基础小白也知道如何来画延时、皴擦、塑造，对吧？还有一些基本的笔墨的方法，皴法、束法、云水瀑布、亭台楼阁，当然也会带大家临摹到历代经典啊，让大家了解一下我们传统的这种古法，对吧？高古的一种笔墨趣味是什么样子的，不仅仅是来表现我们现在画的这种比较简约直观一点的这种作品啊，好，肯定还是会致敬经典的嘛。那这些加起来都是数十节课了。好，而且这个回放的权限也是永久观看啊，永久观看，买了就是你的了。哪里不会点哪里，不受上班啊，不受地点，不受环境啊，不受网络环境的约束啊，你自己呢随便在什么时候看都可以。睡不着觉，上班想摸鱼，是不是也可以的？好了，延时这块如果跟上的啊，跟上的小伙伴来敲个666，接下来我们就夸就给大家弄完了啊，要给他弄完了。来喝口水。666对吧？好人好梦如风啊，还有咱们的清风清韵夕阳无限啊，春花秋月夜梦之意小慧，好嘞，好，接下来咱们呢就要把这个花几分钟的时间把这个小船和这个浅滩给它勾勒出来啊。先把这个房屋上方它不是有一些树吗？拿出我们的小红毛啊，小红毛就是狼毫的嘛，就是狼毫的。来，我们推进，我们稍微的给它添加一点就行。画2颗吧，比如说左上右下，对不对？当然你可以多画1颗，有一些矮一点点的，然后这个边角，比如说虚起实收，然后呢再来是吧？着落在这个纸张的底部。好，接下来我们要画些叶片啊，叶片是吧？这个叶片我们给它推进一点点，推进点，大家可以看到细节一些，推进点看不到了，啊，好，大概类似于这种竹片、竹叶的方式，对不对？好，竹叶的方式。小的叶片啊，给它叠加出来。好嘞，是吧？大概把这种树，当然这个竹子也好，是树也好，它都是树梢部分呢，窄一些，下边呢淡一点点，淡一点点。
啊，欢迎新进入咱们直播间的小伙伴哈，可以点关注啊，点一下主播的头像就可以关注了。每一次直播呢都会给大家提醒，也可以呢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加入我们粉丝群，获取高清的案例图和步骤图，我们都会提前一天发给大家。那么你在跟课的时候、跟播的时候呢，会更加的方便便捷，好吧？来，我们推远一点啊，推远一点，然后再从右侧走。这个主页就时起虚收，稍微有一些角度的这个错落和叠加，你不要完全都一个方向了啊，完全都一个方向，它就肯定平行了嘛，那就炸开了，而且有长有短啊，笔触之间有长有短的。好的，然后接下来我们呢，再在顶部的地方，我们把这个岩石，把这个树叶是吧，茂密起来，而且要比较浓重，要把右下角啊给它稍微的加的重一些。为啥？我们右下角最后就要给它染下去，不仅仅咱们现在要画，还有一会儿要用那个墨色去染啊。它的画当中啊，经常容易出现这种竹叶的这种植被，类似于像竹子一样的植被嘛。好，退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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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欢迎小伙伴的加入啊！进入粉丝群就可以成为咱们的团宠了，获取我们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提前一天都会给预告给大家。好，好了，伙计们，咱们呢这块呢就先画到这儿，就先画到这里，然后我们旁边它不是要添加一点这个小船吗？啊，它画的船呢比较多，我们可以简单一点，我们可以简单的这个勾勒啊，来推进。上面呢它有小的船只，这小船呢看的不是特别的清晰哈。漓江的船儿它都有船篷，是吧？左下、右左上、右下，对吧？好，给它双勾一下，双勾一下，然后在它上方，在它上方有一些什么小柱子之类的支撑的，垂直于画面啊，都要垂直画面。像这个船的这个，柱子、船身或者船上面的一些建筑的柱子。好，上方的船的盖子呢，船的这个房顶吧，它边角是一段一段的，然后这样去耷拉下来。啊，房顶上面它是有一定的弧度，对不对？好，依然是一段一段的，一段一段的。然后呢，它还是双钩装饰了一下，装饰了一下。我们也可以，比如说你尝试直线，直接给它拉通，是吧？但是它这种画在原画上面呢，它表现的也是一种很概括的、很概括的方式啊。从上往下，好，我们把这个船是吧，也给它加出来了，给它加出来了。每天上午9点半啊，每天上午9点半。好，下周二，今天是周五对吧？下周二咱们休息，明天大家也可以来听直播，后天、明天、后天。
好，大概的船身是吧？给它画到这里了，然后上方依然来一些小的柱子啊，垂直于咱们的画面，不同角度的船儿。这个船儿呢，像是渔船儿，也不像渔船儿啊，可能是那个地方的一种特色吧，啊，一种特色。今天周五了，今天周五了。好，大家可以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哦，成为咱们粉丝群的一名成员。好，再来。好嘞，我们把小船儿是不是大概画上了？然后一会儿我们还要加它底部桅杆，是吧？这个上面有桅杆，就挂那种这个叫什么帆布的，是吧？好，来根线，来根线，在这个船上面。下面我们还要加那个投影啊，加这个投影。然后接下来我们再把左边是吧，在左边它还藏着一只小船儿，藏了一半吧，藏了一半，外边露出来一部分，双钩底部，对不对？然后这个船棚它其实是一层叠加一层，我们有的时候画的呢没有那么的细致啊，没有那么的细。好，点景的船只有的时候，尤其是像点景的这些细节啊，有的时候我们呢处理的非常的简阔。好，顶部的小船儿这个盖子是吧？我们给它加一加。底部由实到虚，上面呢来一点儿，有个小木筏是吧？上面好像有两个人一样是吧？点两个点儿就可以了，不用什么太多的细节。然后这儿呢再来一个。好，这些船上面呢可以加个竹篙啊，然后就可以了，就可以了，不用特别多的细节。现在我们可以来一笔淡墨，把它的这个投影画出来，投影画出来啊，来一笔淡墨加投影。首先把这个船只的下方是吧，我们可以先加一笔这个小的墨块，把这个船身的投影感带出来，然后呢再来把围绕着桅杆对下来是吧？有光必有影，有什么样的物体，它就肯定有什么相应的投影嘛。好，这个大家应该都能看到。然后这个船儿是吧，往下画投影的时候是实起虚收往下走的。好，这个小木筏呢，这个投影呢就可以少一点，推远，推远，推远。好，推远，大家看到整体啊。好，然后现在用淡墨把我们的小的这个竹叶也给它染出来，是吧？整体一点点染出来，免得一会儿染色的时候它干不了。啊，这样笔点当中的小的缝隙，我们也给它点下去，来给它点下去。好，这块大家应该会差不多画出来了，对吧？好，远山和浅滩就很容易了，远山和浅滩很容易了，我们真的就是几笔就可以搞定啊，几笔就可以搞定。大家可以把这个左边从上往下留出3个手指左右，是吧？我们用这种淡的墨块，水墨饱满一点，淡的墨块。
淡的墨块从上往下。后面都是墨块，前方要稍微的勾勒几块明显的轮廓啊，超过咱们竖着的中心线以下3到4个手指就可以了啊。好，接过来，2个斜坡它要接过来啊，最后接到一起嘛。好，岩石。好，底部我们来画浅滩啊，浅滩大致的勾勒一块儿。好，淡墨给它皴擦出来。好，再来一块远山啊，我们这张画就差不多搞定了。再来一块远山啊，就在这里，用淡墨的方式微微的勾勒一下，就勾一个轮廓就行，但是也是一个差不多一个梯形的造型啊。远山这块就是简单的勾勒，类似于有这么一个山包的形态。后边在画的时候都是以淡墨的方式把山顶呢给它带出来。好，用我们这个比较大一点的这个蓝竹啊，蓝竹，用淡墨啊，非常非常透，记住了，很透，这样呢才能体现出我们叫漓江烟雨嘛，它才能体现出一种空蒙，是吧？烟雨朦胧的感觉，就要这种水中含雾的。是吧？墨中含雾的感觉啊，很淡，很透，很薄。这个世界大家是看不到，这个世界南方可能有雾，北方的小伙伴儿是吧？只有雪。好，来，再来，从上往下。好嘞，欢迎新进入直播间的小伙伴哈！新进入直播间的小伙伴呢，可以点一下左上角头像，加关注不迷路。每一次直播带大家提醒大家一起来跟播啊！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就全线进入粉丝群，获取我们每一次呢直播时的高清案例图和工具清单，好吧？好，从上往下。上边重，下边淡，时起虚收啊，差不多在咱们这个竖着中心线的右侧。似乎明白了一些，看似复杂，其实多练就好了。当然了，如果大家都画的不能上手的，我不可能让大家来画。看似复杂，其实你只要坚持的多画一画，对不对？都能画得出来啊。空蒙空蒙。好了，然后我们稍微来一点点淡墨，稍微来一点点淡墨是什么？一个是底部的这个岩石从下往上，底部从下往上去给它皴擦，是吧？去给它皴擦。然后再从
这些树的边角，我们勾一点远处的浅滩啊，淡墨啊，这点勾完我们就可以着色了哈。远处要来一点浅滩的画面，它会显得更加的前后呼应起来更丰富嘛。好，上面比如说点一些小的胎点，茂密一下。如果你要上面点一点植被，是吧？也可以带一点点。下边呢宽一些，上边窄一点点。像两侧生发开的这种杂树，你也可以给它再加一点装饰一下，丰富一下这个画儿。好，然后我们再依然是把这个投影的感觉带出来哈，空蒙的投影。它的面积窄，咱们给的怎么还有颜色呢？好，这个笔没洗干净，好，记住啊，这都是教训。好，来点淡墨，来点淡墨啊，把这个浅滩从上往下是吧，给它带出来，尤其是这一侧是吧，有一个山坡。水波的光影感是不是出来了？好，远处的我们也要来一点儿。好，这样的话，空蒙的烟雨的味道，再加点染色，是吧？加点染色，让它带一带呢，画面就好一些了。好，然后从上往下给它带出来。好，我们现在开始染色了啊！把毛笔洗干净，是吧？现在把这个毛笔洗干净。我们这张画里边其实用到的赭石这个颜色呢，它都很少，都很少。我们可以微微的来一丢丢就行哈，来一丢丢的赭石色就行啊。把一些局部或者偏顶部的地方，因为是这个烟雨嘛，所以就没有光，所以它这张画里边用到的赭石色很少，赭石色很少，浅淡。是吧？先把我们的小船儿给它点出来，小船儿是赭石的颜色。好，然后我们再来点点染在这个最暗部的地方，最暗部的地方，稍微来一点点啊，不要过重。其实它这个画里边都没怎么用到赭石。我们可以稍微来一点，冷暖互补啊，冷暖互补。好，现在我们直接拿这个石绿啊，大家三绿的颜色，你们用的这个三绿对吧？好，需要颜料的也在我们的小黄车里面，各位小伙伴呢可以去挑选。用玛丽的或者樱花的，是吧？12色、24色的都有。来，我们用这个石绿
调和开，记住了，每次调和的时候一定是要把它水溶调和的这个足够的透，不要有固体块儿，是吧？固体块儿你每次一笔下去戳，那不是画水粉，也不是画水彩，可以来点赭石呢调和一下，把它的这个纯度降低一点点，纯度降低一点的这个实率，对不对？把顶部给它染出来。好，效果就立马就要出现了啊！坚持坚持，小伙伴们啊，欢迎新进入直播间的小伙伴，可以点关注哦，也可以点亮黄色的粉丝灯牌，然后呢，获取每一次直播时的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好，然后从上往下。从左边也给它染出来。调和饱满之后，一定是要让这个笔触里边毛笔里边你要慢一点，太快了，有的时候这个笔里边就容易夹带这个固体块儿，是吧？依然再来点淡淡的赭石色，要给它调和，降低它的纯度，再加水，淡一些，淡一些。记住，部分岩石顶部，你们看到没？这岩石顶部它是要留白啊，颜色咱们也不给它染完，要留白。好，然后我们把这个底部这块给它擦的更重一点。没有干的话，你就慢一点哈，否则这个画就容易起毛了。我这个纸就有点起毛了，太生气了。你一个劲儿折腾它就生气了。好，慢点儿。好，远山的山头和右侧都用这个淡淡的这个三绿和浅淡，对吧？我们都给它用淡，特别淡，给它染一染，现在都有一种雾蒙蒙的雾蒙蒙的味道。好，效果出来了吗？对，三绿加了点赭石色。好，然后我们可以用那个颜色，是吧？淡一点的颜色，依然是用这个颜色去点这个叶片。也是用比较淡的，比较淡一点的。淡一点的。好，然后我们把这个树叶片点到这儿，你也可以等它干了你再去点。如果现在干的不是那么快，跟着出汁来点一点啊。它在颜色里边融了一点点花青色，你可以加一点点。它加了点三青呢，三青在这个颜色里边，那样的话
大家喜欢这样的口味吗？我们也可以给它加加。我们来一点花青，是吧？把染过的地方用一点花青，淡淡的。这就是天青色的烟雨，对吗？好像有那么一点感觉哈。好嘞，我们就画到这里了，画到这里了。水墨也很漂亮，是吧？加色更漂亮。好，顶部我们留出一点点颜色来，留出一点的白来啊，不一定要完全给它画了。大家画的怎么样了？如果画出来跟上的小伙伴来敲个1啊，敲个数字1，我们看一下大家的进度哈。是天青色的烟雨在那儿，是的，有人还在等着你呢。越过山丘，有人等候啊。好，这是我们带大家画的今天这个白雪石的这个画。干一点呢，我们还可以调整，一个是可以把颜色呢对比墨色加重，是吧？还可以把一些细节呢处理得更丰富一些。当然，如果想要自己呢在自己平常或者闲暇的时候啊，再来画一画，不想错过喜欢或者想跟的内容呢，可以呢在我们的小黄车里边挑选我们的这个回放，是吧？挑选我们的回放。那我可以大家看一看哈，来，大家愿意看的可以抬头来看一下。不知道怎么操作的，我给大家说一遍啊，就说一遍。好，你们的界面是不是大概这个样子的？底部是不是中间有个小黄车，是不是黄色的这个小黄车？可以点进去啊，点进去第一个就是咱们的这个回放的这个视频啊，大家可以如果有需要的呢，可以去选购啊，是不是？可以帮助你在平常或者你自己时间方便的时候呢，去进一步的去学习和巩固我们的这个山雪的这个直播视频，是吧？有的时候你上班嘛，不充时间呢不太方便啊。好，当然我们还会给大家赠送了这个基础的技法教程和历代名家经典的一个临摹，只是目前呢还没有完全的开展开，陆续呢给大家更新，好吗？好，在这个小黄车里边还有我们说的颜料啊、卡纸啊，对不对？还有我们的这个一些相应推荐的书籍，包括正式毛笔等等啊，笔墨纸砚嘛，绘画的相应的工具。当然还有点大白兔奶糖，香甜软糯。早上如果没有吃早餐呢，可以来一点啊，可以来一点，好不好？好，需要截图的小伙伴可以截一下啊，可以截一下。好，截好了，敲一个666啊，这就是今天带大家画的这张案例，当然还不是特别的完整哈，还不是特别的完整，慢慢悠悠的画。是每节课都有吗？是的，是每节课都有，但是之前我漏了啊，漏了有2节课啊，漏了有2节课，但是单节的可以给大家补上，可以给大家补录一下，至少120节完整的案例直播，这是至少，后面还会陆续更新，因为这一年嘛，这一年的时间嘛，还可以给大家多更新一点，但是回放的权限是永久给大家的。后面有远山画一下，后面的远山吗？行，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好，远山怎么画的啊？其实远山就是很空蒙啊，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听一听。远山很空蒙啊，空蒙怎么去体现的？来，我们加一点点水，用淡墨是吧？把这个山头，比如说从上往下，是吧？湿起虚收嘛，湿起虚收啊，我们把这个山头就给它皴擦出来了。这就是山头，然后就是如果你觉得这样画
下面容易有痕迹、有笔痕，过渡不太自然，对不对？有小伙伴可能处理起来不太方便，你可以先把底部打湿啊，稍微让它干一点点再去画。啊，右侧去学了黄君璧是吗？抱歉，真的是脑子太那啥了啊，不好意思，下次我注意啊，我注意。好，顶部实，下面呢虚一些，顶部实，下边虚一点点。啊，顶部实，下边虚一点点，就是大概把这个山势的轮廓画出来。我们经常讲近取其志，远取其势，远处就画出大体的山势，也就大体的轮廓就够了。而且要顶部浓重，下面呢浅淡，才能体现出一种浩渺和空间的一种深邃，有云雾或者说一些遮罩，是吧？让画面显得更加的秀美和空灵啊，理解了哈。好。还有什么不理解的，可以给大家说一说。感觉画面还有最后很远的远山没画，我们大致都画了，这远山有的地方就一笔带过，你就来一点淡墨，它是来了一点淡墨，最后特别透的墨是擦了几笔，嗯。然后学浪怎么观看，对吧？大家伙可以看一看啊，我给大家打开看一看。比如说你现在的手机是吧，有下载了学浪之后，的效果大概是这个样子的。你就点开学浪，是吧？如果你没有登录啊，看这个屏幕下方哈，看我手指的下方，首页找课学习，找到我的。如果你没有登录，就点这个蓝色按钮旁边是吧？就点用你的抖音号购课的抖音号，登录之后你就可以看课了。然后在下方注意底部第3个栏学习栏右上角就班级群，你就可以直接进去就可以了。我们在这个群内呢给大家点作业啊，在群内给大家点作业，好吧？每天上午9点到下午也是差不多9点。好，可以吗？把远山云雾画，远山的云雾是流出来的，没有画，就是通过底部的留白给它留出来的，不需要去画，不需要去画。这就是我们给大家大概示范了一下这个怎么去进去。在咱们的群内呢，是我们的学习的一个生态环境。好，我会给大家一一的点评大家跟课的情况。如何把抖音跟手？用你的抖音号就是购买了咱们的这个回放的话，他们就可以看到，就可以去学浪下载学浪登录就可以了，永久的回放权限。是我上课的实录啊，当然是实录，只是前后会把音乐给剪掉啊，前后因为视频太大了，太大了就上传起来呢不是特别的方便，就会把前后音乐剪掉。没啥时间画，可以根据自己实际情况来啊，好吗？我们在这个上100节的这个课程里边呢，会画到不同的绘画的风格。我们说有传统的，会赠送大家这个基础的技法教程嘛，还会赠送大家历代名家临摹的一些经典。那这个绘画的种类呢，有我们说的纯水墨的，有青绿的，也有浅酱的青绿和浅酱的，对不对？好，这是我们专注的内容，给大家讲解。墨色不用着色吗？墨色不用着色，可以着，可以不着可以不着色今天这张画染色它非常简单，哪里有山青，哪里有花青呢？这个岩石就画了一种，就是主要就用了10绿，就是3绿这个颜色，加了点花青或者调了点3青在里边，就调和到这个颜色里边了。把案例拿出来吧。当然我这个里边呢，主要是以3绿为主，是吧？画的时候也要绿一些落款在上方直接写就是漓江烟雨就行了，好不好？好，
当然，在我们的画面这个，在我们的小黄车里边，还有你绘画的相应的材料和工具。我们之前给大家推荐了2本书，对不对？推荐了2本书。现在大家还可以看到，包括里面还有画册，《中国绘画的深意：图说山水和花鸟1000年》啊，这是一位汉学家他所著的啊，日本汉学家所著，非常的浅显直观啊，大家可以一天就能把这本书看完。如果阅读能力非常强的小伙伴呢，可能几个小时，对不对？几个小时可能就能把它这个画看完了。这本书对山水，比如说这个从士大夫艺术到市民的文化，这说这个山水的这个人文背景的流变嘛。因为大家以前在隋唐及以前画的这些山水啊及作品里边，他不会画普通的人的，他画的都是那种士大夫或者贵族等等啊。后来逐渐的到平民，是吧？更市民化，包括到我们说，比如说渔父的含义和渔父的传统，包括他的这个山水画水墨的初期的雏形及这个主题的一个流变包括文人画的一个发展和主题，你都可以去慢慢的了解。这种绘画不仅是简单的画一画啊，不仅是简单画一画，就是这本《中国绘画的深意》啊，大家可以看看。好，欢迎各位小伙伴呢加入到咱们的粉丝团哈，可以点关注不迷路啊，点粉丝团成为咱们的团宠，在我们的群内获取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啊。好，然后现在我们调转镜头，大家可以看看啊，30万到了。上午大家都比较累，尤其是周五了，大家比较累是吧？可以好好的，下午就值得期待的一下了啊。永久的观看权限，至少120幅完整案例的直播会陆续的更新，赠送基础的技法教程和历代名家经典的临摹。这2个赠送的课程就已经几十节了，啊！所以你不用担心课程的那个结束。来，我们来一首音乐啊，来一首音乐为我们的这个课程啊。大家也跟课辛苦了哈，我们会难易结合。现在可能对于很多初学的小伙伴来讲是有一定的困难，以后等你了解完我们基础的技法的课程之后，如何去了解用笔和用墨，如何去皴擦塑造，是吧？皴有什么规律，它有什么样的一些内在的秩序，是吧？树它有哪些要点，我们给大家讲完了之后，是吧？你在画这样的画的时候就会更加轻松了，啊！知其然而要更知其所以然啊！期待到时候在我们的学习群内，在我们的这个学浪的学习群内和大家相见啊！给大家点作业啊！我今天就是来听一个结尾，当然以后还有更多的好物呢，我们也会陆续的给大家推荐的啊！总算点赞超过1000了，卡纸买多大尺寸的？我用的这个是65×45的，65×45的大小。怎么拥有永久观看权？你购买了之后，就是这个永久就可以观看啊，就可以永久观看了。这首歌名叫《枫叶城》，枫叶，城市的城。好，点关注，新进入直播间的小伙伴啊，可以点关注不迷路哦。点了关注之后，以后每一次直播呢，咱们都会有相应的提醒。如果点亮了黄色的粉丝灯牌，就有权限呢进入我们的粉丝群，获取我们每次直播时的高清的案例图和工具清单。穿上黄色的小马甲，成为咱们山水团的一个团宠。老师的课一般都是上午呢9点半，明天周六周日啊，陪着大家一起来画画啊。什么叫卧游啊？什么叫卧游？就是你躺着，你早上起不来床啊，你躺着，你也可以听，好不好？对，团宠。
明天画啥？明天带大家画一个简单一点的啊。周末了，让大家听轻松一点。在南北朝时期呢，有个画家叫王威啊，叫他的那个序话里面呢，就提出了卧游一说，卧游一说是吧？不下亭堂，不下床榻，就可以卧游山川。好，你就坐在那儿啊，我呢带你画，那你就负责做广播体操啊就可以了。好了，我们这首音乐呢听完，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呢就可以到这里了。那对于以后基础的技法大概会画到的，比如说是吧，点景的，至少点景的这些点景人物啊，点景的房屋啊，动物啊等等，我们都会给大家讲到，是吧？云水瀑布、亭台楼阁，然后还有就是基础的岩石的画法，还有树木的表现的方法，对不对？有古代的这个芥子园画谱，还加上名家的刻度稿的方式呢，带我们的小伙伴一起来研习最基础的笔墨技法，是吧？空间的辽阔。转一下，然后你用微信转给他，然后自己支付，好吗？好嘞，各位小伙伴，今天我们就到这里了，大家快去吃饭吧，明天我们9点半不见不散，拜拜，祝大家周末愉快，用餐愉快，拜拜。